直升飞机从天而降，向着人群冲了过去，眼看要撞上两人，橡胶人伸长手臂把他们拉了回来。隐形女紧走几步，伸出双手形成防护盾，阻止飞机前进。可她的尾巴不断移动，砸向盲女。石头人跑过来抱住尾巴，强大的力量把它掰折了。抬头一看，一道金色光波疾驰而过，霹雳火紧跑几步，变成火人追了上去。对方踩着冲浪板，能穿透任何障碍物，速度比火人快得多。他有意放慢速度，使了个回手掏，抓住霹雳火的脖子，一路向上，飞到了外太空中。火人因为缺氧，熄灭了火焰。不过银影侠没有伤害他的意思，把火人放了回去，然后摔到了马路上。隐形女碰了他一下，一道金色光波传了过来，下一秒他就着起火来，瞬间变成了火人。他不停地挣扎，却不由自主地飞到了空中。火人一用力，却消失不见了。原来他跟隐形女互换了超能力，橡胶人让他们再碰一下，他们就恢复了正常。不过隐形女的衣服被烧没了。石头人得知这件事后，二话不说就跟火人互换了超能力，他终于变成了正常人，感觉好极了。轮船在大海中行驶，下一秒海水就变成了冰。埃及上空金光闪过，竟然下起了大雪。洛杉矶电力系统瘫痪，世界各地都发生了怪事。河面上突然出现一个666米的漩涡。